如何才是好？不知道最理想終點，找不到怎麼衝出樽頸，冇辦法去商討，來逃避下去，驚恐正在蔓延，比失戀苦惱，進退也都失據在虛耗，是軟暴力，沉默裏響起警報，誰也不想這段愛跌入這狀態，不知所措。未說十分好，未說十分差，情在時光裏淡化，無任何掙扎，無任何溫差，不進不退在於沙發。未決定分手，便注定牽掛，二人若沉澱到分隔不了，才是可怕。這般相對幸福嗎？為愛情堅守，誰共誰都這樣嗎？是軟暴力，沉默裏響起警報，如炸彈中陷在信任裏，只爭經已到手，長眠默契中怎麼敢推倒，錯在兩者太過熟悉的光譜，不想以勒索來為情輸到。未說十分好，未說十分差，情在時光裏淡化，無任何掙扎，無任何溫差，不進不退在於沙發。未決定分手，便注定牽掛，二人若沉澱到分隔不了，才是最真的虛假，混若某天更可怕的轟炸。沒正視告知情緒，讓情路如泥巴，彼這到時仍舊往上爬。未說十分好，未說十分差，情在時光裏腐化，無任何驚喜，無任何色差，一切放肆完盡，卻困居在這當下。可不可被大時代馴服到，想住一世延續優雅，死灰中有着火花。誰共誰堅守，為愛情都這樣嗎？如未能廝守，讓愛情千變